自制火车盲盒，前面人去哪儿我就去哪儿。12点19分，南宁东北路普准黑啊，云南普准黑啊。居然还有这么怪的地方，咱也不知道这是个啥地方，不但名字奇怪，这当天几十趟车居然连站票都卖光了。但是以我的出行经验，想要买票那都不是事儿。据我观察，南宁到普者黑的最大客流卡在了百色。虽然南宁到百色也是没有票，但是到中间有个叫苹果的地方，有一趟车还能买得到。从苹果去百色就有部分车可以买到票了。趁着检票这个功夫，又买了一张百色到普者黑的2等座。现在不知道咋的了，不管往哪去都全是人，买不到票。一次中转不行，这2次中转票都紧巴的。比较幸运的是，在我买票的前一刻，居然还跳出一张硬座。人多站着也挺累，不少人都干脆坐地上了。我这中转次数虽然多了点，但是每个区间都买着座票了，已经到达苹果，完成第1段行程。我天哪，一股热浪迎面而来，环境倒是挺不错。我想说的是，这面的苹果应该熟了吧？下车第一件事，赶紧找超市买一瓶88凉的冰水。等车的功夫查了一下，普者黑不是一个城市，原来是一个5A 景区呀。这个地方位于文山州的丘北县。第2趟换乘车来了，是个带鱼，车次是动8391次列车，由陆川开往百色方向。这车马上到终点了，居然还是这么多人。到百色了，1个小时之后换乘另一趟车，本来是可以站内换乘的，但是我头一次来，咱们也得出站打卡一下。这车站看着还挺漂亮。这次换乘的是由广州南开往到昆明南的动8347次列车。运气不错呀，居然是一列非常特殊的带鱼。据说这个头型的 CRH2A 全国仅此一列。这回到普者黑就剩1个半小时车程了。搜索了一下才知道，这还是一个挺热门的景区呢。看来这次旅行盲盒的目的地应该能不错。普者黑就要到了。哇，一下车东西不是火炉了，还感觉有点冷呢。这县城可以呀，居然还有有轨电车呢。普者黑高铁站。一夏天去了这么多火炉城市，终于找到一个凉快地方了。现在已经是晚上7点多了，先到县城里面去找住的地方。既然是景区，明天咱们得看一下究竟来的值不值。没想到这个小县城的有轨电车还挺牛的，居然跑高架，太喜欢这个温度了，不冷不热的。10元1碗的面给放了不少肉，还挺实惠。一会儿我们接着坐有轨电车就能直达景区游客中心。这个景区没有门票，但是太大了，靠步行根本走不完，所以买了张观光车当天不限次数的票。我都没做攻略，原来公交车是可以开到景区里面的，就是随心所欲的下车，没有目的，然后随心所欲的走。这面真是太带劲了，不管走哪里都够看。现在我们坐车去码头，除了观光车，这个票里还包含了一个柳叶小舟的游船项目。这回还可以在水上看风景，坏菜了，这可以打水仗。我看很多人都穿雨衣了，我这啥都没准备呀。刚一开船就被泼了一身。我船上的仨小孩见人就呲水呀，过这个桥的时候，让桥上的人直接一桶水浇我脑瓜子上了。很多船人家没打算泼我们，但是这仨小孩总是挑衅的。一见到过桥都害怕了，早知道拿个雨伞来也行啊。偷袭！这水下还藏2个小孩，专门搞偷袭。全身都湿透了，先把鞋晾干再说，穿着太难受。这家伙在外面暴晒了2点，终于干差不多了。这是景区里的普者黑村，物价还不贵。刚才去超市里买点水啥的都是正常价，在村子里随便找一家店点了一碗米线，才花了10块。傍晚5点的时候去打卡了一下3生3世十里桃花的拍摄地，这个景点是需要单独买门票，我就没进去。正好玩了一天，打算坐公交回县城里面。